喂，亚彤，我是哲南。你现在哪儿啊？你是不是忘文件没拿？我没忘拿文件，只是有点事我忘了跟你说一声。什么事啊？你说。刚才有点事我没跟你说清楚。我不喜欢输，我不喜欢输给高长胜，我更不喜欢的就是在你面前输给任何一个人。我要不是冷静下来，想起刚才自己的行为，我也不敢肯定，原来你对我是多么的重要。所以还是那句话，你慢慢想清楚。在你做出决定之前，我只希望你知道我对你的看法。我不想你认为我只是玩玩而已。就这样吧，有什么事等我回来，我们慢慢吃饭再说。拜。拜拜。咦，康小姐，想喝咖啡啊？我帮你冲。哦，不用了，我来洗杯子。哦，哎，这个杯盖你不要了？是啊，没有用啦。贺先生啊，他今天早上打烂杯子，只剩下一个盖子。哎呀，我看他挺新的，就想自己用好了。谁知道我的杯子不合用，没办法啦。我们有8位候选者参加我们平步青云这个比赛，而最后的胜出者会赢得我们宝伦集团旗下公司一份年薪总值200万的职位合约。也就是说，你们8个人之中，其中一个将会成为我的下属。在这几个星期的比赛里，就当是我对你们的面试。在每一集的节目里，我会淘汰一个我认为没有资格成为我下属的参赛者，而面试的形式就以分组进行比赛。首先，大会在1个小时前，由大会的法律顾问监察之下，将你们8位抽签分为2组。以下就是2组的名单：紫菱、泰川、泰和、Dick， 你们是一组，其他4位是另一组。你们每一个人的表现会影响你们那组的升级机会，而我会在第1回合输了的那队淘汰一个人，到最后那个回合淘汰剩一组。到时同组的队员会互相做最后一个回合的比赛。所以你们之间既要合作也要竞争，就像现实的营业环境一样，我们没有永远的敌人，也没有永远的朋友，这一点希望大家都明白。如果大家没问题的话，第1个回合正式开始。我会给每组5万块现金，要你们在12个小时之内用合法的手段将这5万块用生意的手法尽量赚钱，哪一组赚多就为之胜出。一会儿你们2组会分派到一间小型的会议室，作为你们日后开会的地方，里面有你们所需要的日用品。今天晚上9点，你们把所赚到的钱准时带回这里集合。比赛从这一刻开始，祝你们好运。谢谢。哎，就5万块，股市又休市了，真是考我们。去赌场过3关吧。你别胡说了，是不是保证一定会赢啊？可不是，就算我们走运赚了又怎么样啊？也不能显示我们有做生意的头脑，评审也不会给我们分的。要赚钱就不外乎做买卖，我们低价买入，高价卖出，不就有差额了？也好啊，那我们去批发中心看看，就像长沙湾那些成衣批发市场那样，大批买入低价货，然后再卖出去，那赚钱不就稳当了？现在不是要稳当，是要赢啊！要在12个小时内赚到最多。那些几十块的货，不知道卖多少才能赚到那几百块，还要扣除开摊的成本呢。所以要多赚钱呢，就要做那些高价货的交易。那要高价货，可以想想名牌啊、名表啊、首饰之类的。说得对，我有个朋友有一个新一季限量新版的 LD 手提包，全港只有3个。一个手提包能卖多少钱呢？大哥，你不明白，现在不管香港还是日本的女人，一见到 LD 就发疯，一定要有个 LD 在身边。我知道这个手提包连法国那边排队登记也排到明年了，在香港啊，那些有钱的女人都在等着买呢。我朋友买回来的时候5万多块，我跟他这么熟，就叫他便宜一点，5万让给我们。而且现在这么缺货啊，一转手啊，起码可以卖到8万多块呢。是吗？就这么定了，到时那8万可以买多少个手提包啊？先等等，
就算可以确保有货源，但是要及时找到一个肯出钱的买家，也需要时间呢。不只要出得起钱，还要出最高的价，可不是？放上网让人竞投是最快的方法，可以知道卖多少钱。这么做呢，简单又省事。但是我们以前没有在网上做过类似的买卖，我怕现在拿这么贵重的东西去卖，没人相信啊。也不是啊，我们可以把紫菱的照片一起上网，那些人一看到是名人的二手货，一定会相信。再加上紫菱的知名度，可能出高一点的价。我无所谓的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你们立刻上网登记拍卖。我的照片呢，你们可以慢慢的在我的环球网上选。我现在去拿手提包，1个小时后吃早餐见。我说了很多次，吃早餐是我的私人时间，我不想被人骚扰。我现在是参赛者，又不是电视台的演员，我不是每1分钟都让人拍的。走，走。紫菱，我们开了账户了。照片呢是官方网 download 下来的，讲明了8点半之前呢一定要交易。现在放上去15分钟，有4、5个人出价了。做得好。但是因为我们没有实物照片，所以愿意出价的人对我们的信任不是很大。我随时能叫物主把提包拿出来，到时候不要说是放上网了，放在你们的面前呢也没问题，怕什么呢？紫菱，哇，你怎么这么狡猾？你说不出来玩拍电视，现在还出来玩通宵。哎，一姐，我饿了。正好了 ，Ken 呢？他是不是跟你玩通宵啊？我想他现在在飞机上呢。那怎么玩啊？他飞了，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昨天，他说他 LA 有个朋友结婚，那他还不趁机过去玩？那他那个 LD 提包呢？他最新的那个，上一次他拿出来炫耀的那个，他有没有带走啊？你也说了他要拿出来炫耀，那你说他有没有带走啊？你说的那个物主不会就是 Cat 吧？喂，趁现在还有时间，哪里可以上网啊？我们上网看看哪里还可以找到这个提包，或者是想想别的办法。签约没有？我早就说了找人盯着立峰的股价，还说有什么风吹草动的话第一时间通知我们。结果呢，人家博胜不到1个星期扫走所有的货了，你们两个还糊里糊涂的。贺先生，那个高长胜根本就是存心害我们，就那些散户入货，价格波幅那么小，我们也看不出来。怎么还发脾气呢？不知道啊。是贺先生，我马上进来。是贺先生。给我叫人事部出2封信。哦。维尼，通知人事部出2封解雇信给 Chris 和 Donald。啊，这么严重啊？贺先生。什么事？司徒先生说律师行那边给你寄来了一份合同，他看过没问题，叫我拿来给你。谢谢。你叫清洁来收拾吧。哦，那我出去再拿个杯子，给你冲杯咖啡吧。不用了。Sorry。你没事吧？我不喜欢输，尤其是输给那个人。大家都明白你为什么生气。外面那帮人，他们只明白拿了我的工钱就要受我的气。至于我为什么这么生气，他们又知道多少？我想，大家都在这个项目上花了很多心思，现在前功尽弃，大家的心情都不好，他们又怎么会不明白你呢？我不是想叫我的下属明白什么，我更加不想让他们看见我现在这样子。我没本事赢人家，输了只会发脾气。我相信我在你心里应该扣了不少分吧？怎么会呢？而且你刚才没用粗口骂人啊，很有家教。我昨天才追你，你今天夸我没说粗口，我真不知道应该开心还是不开心。哲南啊，我想很认真的跟你说2句话。你是指我跟你之间的事？是关于 Donald 和 Chris 的。你不是想告诉我他们俩同时也在追你吧？我说正经的。我想你也知道，他们2个是有工作能力的人，
我不是帮他们说好话，而是我很担心你一时意气用事，到时候会后悔啊。